这是为师我这些年做项目的私家笔记，好好学学。哇塞，葵花宝牌呀！如此倾囊相授，有什么目的啊？你自己看一下，满纸的二手数据，你觉得我能用这些二手数据来解决问题吗？我就不用去调研了吗？你呀，可能是在后台憋得太久，你现在还不够格进我的项目组。钱飞，你演技可以啊，我对你倾囊相授，换来的就是你满嘴跑我车是吧？我只是想凭自己的能力拿到一手数据。这方言教出来的人是不一样啊。